农历的7月30，关鬼门宜兰头城举办着唱歌的活动，有12支的队伍拼输赢。到尾啊，是原本排伫第3个双新英座超车，踢下顺风旗，得到冠军。音乐声真大声，大家一直喊加油，公鸡手拍拼日白，希望讲会当摕到冠军。加油！好，都我别过了！爬起的高平时，大家真欢喜，因为要胜利啊！宜兰头城的唱歌张基行，新龙园不动产甲益昌建设本来是遥遥领先，验过。好安全锁卡条咧，只好偷锁啊，抑阁被判犯规，只好停来。本来第3名的双新英座，安尼记头一记的顺风旗。去年也是12注，今年又刚好抽到12注，跑回来了，很开心啊！追了。局势虽变盘，这想要挑战唱歌无遐简单，参加比赛人都爱踏入和考验智慧。公鸡手挂伫抹牛油的平条顶，想办法攻顶。有受伤吗？没有。有啊，手都老会啊。对啊。受伤这是评价上司，抑阁摕到第2座的冠军，伊原有这个记单，因过摕到3摆冠军，搁到福建去争取公营拍破纪录的上胜军幸辉唱歌队，进前甲主办单位意见未合，宣告无要参加比赛，引起讨论。若无则今年的赛况一定会更加激烈。一日一摆唱歌盛典，嘛为从到尾做一个精彩结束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